周总，你走慢一点嘛，你小心路滑，小心一会儿滑倒。别管我，烦死了！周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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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没事吧？你还好吗？你受伤了吗？严重吗？呃。 周总，周总，你醒醒啊！周总，周总，别叫醒我。周总，周总，你醒了，你没事吧？周总，上面我得了一种很奇怪的病，每次见到大量的血剧，我就会晕倒，今天发生的事情我都不记得了。对，是我，我们见过的。 我死了吗？你怎么会死啊？你只是掉进陷阱里了呀。我痛，很痛，是吗？这样，我先上去，然后马上救你上来，好不好？别这么想放心，我不会丢下你的，相信我，好吗？ 周总，你等我一下，我马上来拉你。我去找东西、啊。周总，来，抓住这个，抓住，快！ 来，抓住我！来。 没事了，没事没事，不害怕，不害怕、嗯，好了好了，那我带你回去好不好？ 好了，谢谢。姐姐，你也受伤了吗？我……等等，你刚刚管我叫什么？姐姐姐啊，你看起来也没有多大，难道叫你阿姨啊？ 你，你几岁了？小斐今年六岁了。小斐。六岁。我得了一种很奇怪的病，会做出一些不受控制的言行。